沈佳宜，你相信有平行时空吗？也许是在那个平行时空里，我们是在一起的。真羡慕他们啊。谢谢你喜欢我。我也很喜欢当年喜欢你的我。你永远是我眼中的苹果。看到当年教室窗口前的你和我，像月亮在黑夜起不了光和左右，若不是 Q 被挫折，苹果在你胸口，来时的路会多么不同。每次交换考卷和你暧昧的交流，多少排列组合只想坐在你身后，若不是当时我们